今天和大家分享一波三名青年偷偷上山被困高空，因为错误的自救方式导致丢掉性命的灾难惊悚电影《冷冻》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王帝讲电影。这座漂亮的滑雪场中，三个穷的连手机都没有却怀揣梦想的小青年想玩滑雪，奈何囊中羞涩，于是就实施猥琐的花招。其中一个男孩馅饼哥伸手拉开了女友阿花外套的拉链，还特意往下扒了扒，阿花顿时明白啥意思，拿起滑雪板就走向看管缆车的胖子，想尽办法跟他套近乎。一番撒娇卖萌软磨硬泡之后，胖子终于答应给他们免票。三个人欢欢喜喜上了缆车，坐到一半的时候卡了一下，不过很快就恢复了。因为缆车设备已经很老旧，这种状况时有发生，也没人在意。今天是假期的最后一天，三人疯玩了一天还不尽兴，天色渐黑，气象台预报即将迎来恶劣天气，工作人员正在疏散游客离开。可这三个熊孩子又一阵软磨硬泡，要再玩最后一轮。胖子也是心太软，让他们三个坐上缆车奔着山上去了。这时园长过来增援，两个工作人员因为休班的问题拌了几句嘴，胖子交代说还有三个人没下山就匆匆离去了。这时换班男恰巧看到三个乘客滑下来了，以为没人了，直接关了电闸也准备下班。这三个难兄难弟坐的缆车突然就停了，起初他们以为是又故障了，没有太当回事，可不一会儿看着所有灯光陆续熄灭，顿时感觉不对劲，全都慌了，他们被遗忘在了缆车上。这时阿花突然想起来，这个滑雪场一周才开放一次，在这里被困一周，后果想想都毛骨悚然。缆车距离地面至少10米，底下是滑道，雪早已被压实，跳下去也是生死难料啊。阿花大喊大叫，可是无济于事，回应他的只有呼啸的寒风。外卖哥连冷带吓直接尿了裤子，更倒霉的是天空飘起了大雪，风雪吹得他们瑟瑟发抖。这时一道暖光照过来，原来胖子开着铲车过来巡逻，他不放心这三个小屁孩，没想到同事却给他打电话说他们三个已经下山了。胖子没有多想，掉头就往回走，这么冷的天谁不喜欢老婆孩子热炕头。缆车上的三人急忙呼喊，还把滑雪装备朝铲车砸去，可由于风雪太大，胖子以为是狂风刮断的树枝，就这么离开了。三人被困已成定局，这样下去他们会死在这里。眼看阿花的脸已经冻伤，馅饼哥决定不再坐以待毙，打算跳下去找人求救。他不顾阻拦，掀开护栏，一个筋斗云决绝地翻下缆车，不过他低估了缆车距离地面的高度，双腿咔嚓一声直接骨折，发出一阵惊天动地的惨叫后杵在原地无法动弹了。这样下去馅饼哥不冻死也得失血过多而亡。阿花和外卖哥赶紧把围巾扔给馅饼哥，可馅饼哥的血腥味随风扩散，很快引来了一只狼。呀哈，天寒地冻正好没啥吃的，这不天上掉馅饼了吗？阿花赶紧把滑雪板砸下来，这才吓跑了狼。可这么下去也不是办法，外卖哥发现他们身后的缆车离缆车塔很近，于是他决定顺着缆绳爬到缆车塔上，再顺着杆子下到地面找人求救。但现实很残酷，刚爬了几步手套就划破了，往下一看更是吓得肝颤，赶紧退回来。原来是那只狼回去打报告，说天上掉了馅饼赶紧来吃。馅饼哥已经被团团包围，深知接下来的画面比较残忍，他大喊让外卖哥捂住阿花眼睛别让他看，狼群一拥而上，没给馅饼哥一点机会。缆车上两人听着惨叫，害怕又无助，直到馅饼哥被啃食干净，狼群才消失。缆车上两人痛定思痛，再也不敢瞎整，依偎在一起取暖。天终于亮了，偌大的滑雪场还是空无一人，阿花脸上满是冻疮，而且抓住栏杆的手被冻在了上面。阿花没啥经验，直接用力把手撕了下来，手心直接脱了一层皮，看着都疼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阿花的双腿已经麻木，憋了好久的尿再也忍不住，一边哭一边开闸放水，这样一来他的心理防线更加崩溃了。外卖哥不想坐以待毙，于是他决定孤注一掷，一定要爬到缆车塔上去。老旧的缆车也配合的螺丝一松，挂在空中摇摇欲坠，让外卖哥彻底失去了退路。双手被磨得血肉模糊后，他终于来到了缆车上，但狼群还在下面注视着他。顺着梯子到了地面，
第一时间就遭到野狼攻击。外卖哥捡起滑雪装备，短暂吓退野狼，然后让阿花等着，他去找救援。阿花挂在空中，焦急地等待一晚。第二天早晨，他被寒风吹醒，环顾四周，连个救援人员的影子都没有。馅饼哥的骨架已经完全被积雪覆盖，再这么下去，他不冻死也得饿死了。于是他往前雇佣了一下，谁知缆车的螺丝彻底脱落，直直向下落去，还好有一根细钢丝卡住了。阿花一看，距离地面的高度已经缩短了一大半，把心一横，直接从半空跳下来，平安落到了地面。但缆车也紧随其后掉了下来，原来他的下肢已经冻得麻木了，只好用尽吃奶的力气往前一直爬。下坡时，转角遇到了外卖哥被狼群吃了一半的尸体，怪不得没人来救援，感情外卖哥是给狼群送了外卖。不过此时群狼连吃了两个嫩小伙已经饱了，趴在原地乖如二哈，早已无心打猎。阿花小心翼翼地从狼群爬过，然后殊死一搏，用力往山下滚去。最后他终于看到了公路，全身精神一放松，立刻晕了过去。幸运的是，阿花被一辆路过的汽车救起，总算死里逃生了。冷冻又名雪地求生，上映于2010年，是一部灾难惊悚电影。上映后遭到不少网友吐槽，比如为什么不用衣服做绳子顺下去，爬钢丝为什么不手脚并用之类，这些情节的确有些牵强。但其实编剧想表达的是另一层面的东西，那就是被困之后的抉择。面临绝境能冷静思考的人实在不多，何况片中是三个年龄不大的学生，因为缺乏知识和求生经验，导致他们做出鲁莽或者不合理的自救，结局就是加速了死亡。影片易于告诫观众，在面临险境时做的每一个决定都要慎重，往往一个看起来微不足道的诱因，就会连带引发各种各样令人惊恐的祸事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